在上期节目中，赵英健老师介绍了位于清东陵的康熙皇帝陵寝景陵的选址、建造、规制等方面的内容。应该说，在皇家陵园之中，最神秘、最核心的地方，还是埋葬帝后棺椁的地宫。在神秘的地宫中，究竟埋藏着什么？清朝康熙以前的努尔哈赤、皇太极和顺治三位皇帝，对于死后到底由谁来陪葬，并没有什么明确的安排。直到康熙皇帝，才对陪葬的条件有了比较明确的界定，并从此作为一项制度继承下来，成为清朝皇家的组织。那么在康熙皇帝的陵寝之中，陪葬康熙皇帝的究竟会有哪些后妃？他们何以得到这样的特殊待遇？在康熙陵寝的地宫之中，又是否埋藏着价值连城的奇珍异宝呢？清东陵文物管理处副主任赵英健继续做客百家讲坛，精彩讲述康熙陵寝陪葬之谜，敬请关注。那么陪葬景陵地宫的到底有哪些人呢？一共有四位皇后还有一位皇贵妃陪葬在景陵的地宫里面，他们是呢孝成皇后、孝昭皇后、孝仪皇后、孝恭皇后，还有敬敏皇贵妃，一共是这五个人。康熙呢，他一生拥有55位后妃，为什么只有这五位后妃他能够这个脱颖而出？他们到底凭借什么条件呢，能够与康熙死而同穴，享受这个特殊的待遇呢？我认为呀，主要有以下五点原因。第一点呢，就是生前地位尊贵。像孝成、孝昭和孝仪这三位皇后呢，他们之所以能够合葬在景陵，就是因为他们生前呢是六宫之首的皇后，他们的地位尊贵，这是最直接的一个原因。到清朝康熙年间的时候，后宫的这个制度啊，等级非常的分明，后宫的制度也非常的完备。后妃一共分8个等级，分别是皇后、皇贵妃、贵妃、妃、嫔、贵人、常在和答应这8个等级。他们的这个名分是有别的，而且高低贵贱呢等级都不一样，而且规定呢在同一时期之内，每一个等级都有严格的人数限制，也就是说他们都有编制，不能超过这个编。所以这个皇后呢只能有一个，作为国母，母仪天下。那么皇贵妃也只有一个编，贵妃呢可以有2个，妃可以有4个，嫔可以有6个。那么贵人和常在和答应啊，这后三个等级比较低的呢没有定数，这个可以根据皇帝的这个个人爱好啊，多几个或少几个自己可以做主。我们一般说这个皇帝呢他拥有后妃都是什么3宫6院、72嫔妃，实际上在清朝的10个皇帝里面呢，拥有后妃最多的就是康熙皇帝，但是呢他一生才有55位后妃，还不到72个呢。那么在这个8个等级的后妃里边呢，只有皇后才是康熙的正妻嫡后。那么我们汉族所讲究的他这个夫妻合葬是生儿同榻死而同穴的这种夫妻伦理观念呢，在康熙看来，只有皇后作为国母，母仪天下，帝后的名分是相当的，所以呢只有生前贵为皇后的女人死后才有资格跟康熙皇帝合葬。所以呢只有孝成、孝昭和孝仪这三位皇后在他们死后呢入葬在了景陵的地宫。那么宫中的其他的妃嫔，他们死了以后呢就只能葬在了景陵东侧的一个妃园寝之中。所以这是第一个条件。第二个条件呢，这个合葬的人呢要出身于名门望族。孝成、孝昭还有孝仪这三位皇后呢，他们3个人全部都是出身于满族的世家大族。在这些皇后他们的家族史上啊，他们都有显赫的军功，可以说是大清朝的擎天柱。他们每一个家族都与这个皇族呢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可以说与皇族的命运呢是休戚相关的，所以呢死后
陪葬在景陵，以示恩宠。我们先说一下孝成皇后。孝成皇后呢，是康熙的原配皇后。那么只有这位皇后是从清朝的大清门给抬到皇宫里边去的。提起孝成，大家好像不太熟悉，但是要说起孝成的家族，那可是太有名了，大家一定非常的熟悉。孝成皇后呢是赫舍里氏，满族正黄旗人。她爷爷是谁呢？大清朝的四朝元老，清初辅政大臣排在第一位的索尼。那么这个孝成他爸爸是谁呢？是领事卫内大臣喀布拉。他叔叔是谁呢？是康熙朝的大学士，当朝宰相索额图。这个家族够有名吧？在康熙四年的时候呢，孝庄文皇太后不顾当时这个权臣鳌拜的反对呢，亲自为康熙皇帝跟这位大清朝功臣的女儿来主持了婚礼，是典型的政治婚姻。我们再说第二位皇后，孝昭皇后。孝昭皇后呢，同样也是出身名门，她是满洲镶黄旗人。她爸爸是谁呢？同样是清初的这个四大辅臣之一，一等公鄂必隆。孝昭皇后刚一入宫的时候呢，是被封为妃。在这个孝成皇后死后三年呢，这个孝昭呢被立为康熙的第二位皇后。在策文中就称赞这位皇后呢，说她是忠祥士族，玉秀名门，就是说她出身高贵，所以呢才被立为康熙的第二位皇后。这个实际上跟清初的这个康熙年间的这个政治斗争有关。你看，四个辅臣之中有两个大臣家的女孩都嫁给了康熙，而且的这个鄂必隆啊，不光是这个孝昭皇后一个人嫁给了康熙，孝昭的亲妹妹也嫁给了康熙。所以呢，这两个这个四大辅臣之中有两个大臣，那肯定要死心塌地的为康熙来效劳了，因为他们的命运都联合在一起了。所以这是第二个皇后。我们再说第三位皇后，孝仪皇后。孝仪皇后就更不一般了。孝仪皇后呢原来是汉军旗，后来呢是抬入了满洲镶黄旗。孝仪她爸爸是谁呢？是领事卫内大臣佟国维。那佟国维跟康熙是什么关系呢？那您说了，那佟国维肯定是康熙他老丈人呗。实际上他不仅仅是康熙的老丈人，佟国维啊他还是康熙皇帝的亲舅舅。康熙的亲生母亲是孝仪皇后的亲姑姑，也就是说康熙跟孝仪皇后是亲表兄表妹。那不是近亲结婚吗？没错，典型的近亲结婚。清朝康熙朝那时候啊，他们还没研究过这个遗传学呢，不知道这个近亲结婚呢对后代呢有多大的危害。不仅是在皇家，在民间也是如此，经常是这样的，姑作婆，姨作婆，表兄表妹啊，姨兄姨妹啊，经常是这种关系。其实在《红楼梦》里边大家也都知道是吧，薛宝钗跟贾宝玉他们是姨姐姨弟啊，跟林黛玉是表兄表妹啊，他们都非常讲究这个，他们认为这是亲上加亲，更进一层。那么同氏一门呢，在康熙朝更是这个名人辈出，他们出将入相，被称作是同伴朝，是典型的氏族豪门。所以这三个人他们呢全部呢死后呢葬入景陵，也算对他们这种家族的这种宠幸，这种恩宠。这是第二个条件。通过赵英健老师的介绍，我们可以看出康熙皇帝对于日后究竟有什么样的后妃跟他一起合葬，肯定是经过深思熟虑以后做出了自己的周密安排的。所以出身豪门，地位尊贵，名列后宫之首的孝成、孝昭和孝义三位皇后得以顺理成章地和康熙皇帝合葬。不过仅仅是这样的条件似乎还不足以完全说明问题。那么他们三位能够与康熙皇帝合葬，还必须具备什么样的条件呢？那么第三个条件呢，
合葬的人呢还要跟康熙的感情呢非常融洽，这一点就不难理解了啊。你想啊，如果康熙皇帝不喜欢这个女人，他肯定不让她死后呢跟自己合葬在地宫里面去。康熙皇帝对孝成、孝昭和孝仪呢都感情非常的真挚，感情非常深厚。据史料记载啊，在康熙皇帝大婚的时候呢，孝成皇后呢才13岁，康熙才12岁。按照我们现在的年龄来看呢，也就是现在我们小学5、6年级的孩子，让他们结婚，我们现在简直就难以想象。但是在当时呢，他们的社会背景不一样，所受的教育也不同，所以康熙皇帝他是少年老成的一个皇帝。那么档案记载呢，婚后帝后二人呢是举案齐眉，相敬如宾，感情特别融洽。婚后4年，孝成皇后呢就给康熙生了一个儿子，起名叫成护。由于是皇后所生，那是嫡出，那么皇帝可以有很多的儿子，但是皇后生的这个儿子他生下来地位就不一样，因为他属于嫡出，所以呢比康熙是看作是掌上明珠。可惜的是这位皇子呢活了4岁就夭折了，所以给这个皇帝和皇后两个人呢沉重的精神打击。2年以后，孝成又为康熙生了一个皇子，康熙皇帝真的是欣喜若狂。为了使这个皇子平安不事啊，还仿照汉族人的做法，给这个皇子呢取了一个乳名叫宝成，那么大名呢就是允仍，也就是后来的废太子。可惜的是，孝成在生下这个皇子以后呢，因为失血过多，几个时辰以后呢就死在了坤宁宫，才年仅22岁。那么孝成皇后的死呢，使康熙皇帝是悲痛欲绝。虽然当时正是处于这个三藩叛乱的时期，可是呢康熙仍然按照国丧给辍朝5日，每天到皇后的陵前奠酒举哀，亲自上陵行礼。在皇后下葬的时候呢，康熙皇帝亲自护送皇后的棺椁呢到清东陵，在下葬的时候双手扶着皇后的棺椁呢给安放到地宫的宝床之上。可以这么说，孝成的死是康熙一生最痛心的事儿。在皇后临死之前呢，康熙啊对他许下心愿，一定要报答他，准备要把他所生的儿子呢立为皇太子。这位皇子果然在2岁的时候就被康熙立为皇太子了，可惜的是呢后来又2次被废。正是由于康熙对孝成的这种真挚的感情，所以康熙皇帝呢对这个皇子呢寄予了太多的希望。2立2废之间，康熙皇帝呢是既矛盾又痛苦。孝成皇后呢是清朝所有的皇后里面呢就是唯一的一个因为生子难产死的皇后，也是寿命最短的一位皇后。而且呢这个皇太子允仍被废掉啊，他其中有一条理由呢竟然就是生儿克母，也就是说他生下来把他妈克死了，这是这个太子被废掉的一个理由之一。我们再说一下第二位皇后，在孝成皇后死后呢，第二位皇后呢就是孝昭皇后。孝昭皇后呢是幼年入宫，最初入宫的时候呢被封为妃。这位皇后呢是康熙的几位皇后中唯一没有为康熙生育儿女的皇后，但是呢她的性情非常的贤惠，康熙呢对孝昭皇后也是非常有感情的。可惜这位皇后呢也是红颜薄命，在她当了半年皇后以后呢就病死了。孝昭死后呢，康熙同样是非常的悲伤，当时还是处在三藩叛乱的时候，康熙照样是辍朝5日，为这个孝昭皇后呢大办丧事。大家想想啊，短短4年的时间，康熙皇帝就痛失了2位贤德的皇后，这可真是皇家的不幸。所以康熙皇帝呢对后宫封后啊
产生了一种恐惧的心理，他感到自己呢科皇后，所以呢在以后的十余年里面呢他没有再立皇后，就把他特别宠爱的表妹呢佟佳氏啊给封为皇贵妃来管理后宫的事。可是到了康熙28年，佟佳氏得了一场重病，马上呢就要不久于人世了。康熙皇帝呢既伤心呢又心疼，想到自己的表妹这么多年来那么跟自己感情非常好，对上呢孝敬皇太后，那么对自己的所有的子女呢是精心的抚育，任劳任怨，特别感动，急忙下诏要把他这个表妹嘛给封为皇后。实际上呢康熙这个举动呢是想为他表妹冲喜，希望呢通过这个举动呢让他的这个表妹的生命呢出现转机。可惜呢是天不从人愿呢，这位皇后被封为皇后的第二天就病死了。孝仪死后呢康熙心情就更加的悲伤了，因为自从孝昭和孝成死后呢孝仪皇后呢是他的一个唯一的一个精神寄托，是他的精神支柱，如今呢是睹物思人，康熙皇帝非常的悲伤，不能控制自己的感情，他亲自呢为孝仪皇后呢写了4首挽诗，这些诗呢都是情真意切感人至深的，其中有一首呢是这样写的：月掩娇宫叹别离，伤怀始觉夜重悲，泪天雨点千行下，情歌秋光百绿随，雁断衡阳声已绝，余尘沧海信难期，烦忧莫解终长梦，惆怅销魂一夕时。康熙皇帝在序言中写道啊，悲从中来不能自已，握管原情聊书痛悼，表达了康熙对孝仪皇后的这种真挚的感情。自古以来，历朝历代对于皇家陵寝的建造，特别是地宫中由什么人来陪葬是极为重视的，康熙皇帝也不例外。孝成、孝昭和孝仪这3位皇后能够埋葬在景陵地宫，是康熙帝生前做出的决定。可是地宫中的另外2位后妃并不是康熙皇帝生前指定的，而是在康熙皇帝死后与之一起合葬的。那么这2位特殊的后妃又何以能够享受如此殊荣呢？那么第4个原因呢，就是母以子贵，与康熙皇帝合葬在一起。那么如果说孝成、孝昭和孝仪这3位皇后呢，是因为他们生前地位尊贵才得以和康熙合葬的，那么孝恭皇后和敬敏皇贵妃之所以他们能够享此殊荣，完全是母以子贵的结果。孝恭皇后呢，乌雅氏，她也是满洲的镶黄旗人，她是护军参领威武的女儿。虽然威武的职位并不算低，但是乌雅氏的出身跟康熙皇帝以前的这3位皇后比较起来啊，她的地位呢就卑微多了。乌雅氏刚一进宫的时候呢，只是康熙的一个低级的嫔御。可是乌雅氏呢，却在康熙17年的时候呢，为康熙生下了一个与众不同的皇子。那么这个皇子呢，就是大清朝入关以后的第3位皇帝清世宗雍正。所以乌雅氏母以子贵，从而呢使他列入了大清朝皇太后的队伍，有幸葬入景陵。乌雅氏在称雍正那年呢是19岁，从此以后呢他就有了好运，地位呢不断的往上升，而且可以看出啊他是非常受到康熙宠爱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以后的几年里面，乌雅氏啊又连续为康熙生了5个孩子，这5个孩子呢分别是皇六子允祚、皇七女、皇九女、皇12女和皇十4子允祺，再加上雍正皇帝呢，一共是6个孩子。
这在清代的妃嫔里面呢是比较少见的。康熙他一生拥有55位后妃，他正好呢是拥有55个儿女，那么大平均是每人养了一个。那么实际上呢，这个孝恭皇后呢一个人就为康熙生了6个孩子。在这个乌雅氏所生的这个6个孩子里面呢，除了雍正以外呢，还有一个皇子特别有名，就是皇十四子允提，就是后来的抚远大将军。因为允提呢在争夺皇位的时候跟雍正皇帝对立，所以呢雍正皇帝呢最初啊把他14弟给调回来以后呢，派到清东陵给他爸爸看景陵去了，后来又给他调回京师给软禁起来。一直到雍正皇帝死了以后呢，乾隆当皇帝才把他叔叔给放出来，并且呢晋封他为循郡王。这位允提呢活到67岁才死的。在康熙皇帝死的时候啊，乌雅氏是饮食俱废，不吃不喝，非常的伤心，非要以身殉主，要追随康熙皇帝一起去死。那么雍正皇帝呢跪在他母亲的面前呢，是一边哭一边苦苦的哀求，跟他说呀，他说呢，父皇把国家的大事交给了我，您要是这样的话我该怎么办呢？你让我怎么来面对天下的臣民呢？乌雅氏仍然是不吃不喝。雍正皇帝最后表示，如果您坚持要殉死，那我这皇帝我也不做了，我也跟您一块儿去死。在这种僵持的情况下，乌雅氏呢才被迫恢复了饮食。那么雍正皇帝呢当了皇帝以后，就立刻把他的母亲封为皇太后，而且呢给拟定了仁寿这两个字的徽号。但是还没来得及举行上徽号大礼，乌雅氏呢就病亡了，享年是64岁。那么在跟康熙皇帝合葬的5位后妃里面呢，还有一位皇贵妃，这首开了清朝的皇帝陵中啊辅葬皇贵妃的先例。那么这个女人呢就是敬敏皇贵妃张嘉氏。张嘉氏也是满洲镶黄旗人，她是参陵海宽的女儿，刚一进宫的时候呢被封为妃。康熙皇帝对这个敏妃呢是比较宠爱的，这个敏妃呢为康熙皇帝呢生育了皇十三子允祥、皇十三女和皇十五女。在这个康熙38年的时候呢，敏妃去世，康熙皇帝还特意给这个敏妃呢赐了谥号。敏妃啊是他的赐，是这个妃子的谥号。在清朝的后宫里面呢，只有皇后和皇贵妃死了以后呢才有谥号，要是贵妃获得谥号呢就是非常罕见的了，那么妃子一般都没有谥号。那么可见呢康熙皇帝对这个敏妃呢是格外的恩典了。即使这个敏妃她生前比较受宠，但要是想在死了之后呢在皇帝陵中占有一席之地，那也是她从来不敢奢望的。那么她之所以能够有幸陪葬在景陵地宫，我们今天看来啊完全是母以子贵的结果。这个张嘉氏生的老十三允祥可以说是慧眼识珠，在争夺皇位的时候啊坚定不移地站在了这个雍正这一边，成为雍正皇帝的左膀右臂。那么雍正皇帝登上皇帝位以后呢，立即把他的13弟封为怡亲王，总管户部，执掌财政大权。允祥啊非常的谦虚，雍正皇帝呢对他的13弟非常的满意，所以呢就把这个允祥的亲生母亲敏妃给升为皇考敬敏皇贵妃，给连升2级，她的地位就仅次于皇后了。这还不够，雍正皇帝还下令呢把已经死去了24年的这个敏妃的尸体啊，敏妃的棺椁呀，从这个康熙的妃子陵里边给起出来，跟康熙皇帝还有这个孝恭皇后呢一起入葬了景陵的地宫。雍正皇帝对允祥的这个举动可以说是太大的恩典了，因此
允祥更加尽心竭力地为朝廷效命，后来积劳成疾，死在了任上，死的时候年仅45岁。雍正皇帝痛失爱弟和良佐，隆重地为允祥发葬，并且让允祥配享太庙，加封谥号，成就了君臣兄弟之间的一段美谈佳话。这些恐怕是敬敏皇贵妃所始料不及的。当然，五位后妃能够与康熙皇帝合葬，还有一个共同的条件，这个条件又会是什么呢？那么第五个条件呢，就是合葬的后妃还都要死在皇帝以前，或者是皇帝入葬以前。因为皇帝的陵寝修好了以后呢，如果皇后先死了，可以先于皇帝入葬在地宫里面，但是等皇帝一死，皇帝的棺椁入葬在地宫里面以后呢，地宫的四道石门全部都要关闭，后死的皇后不能再惊动死去的皇帝的安宁，这就叫做悲不动尊。所以清朝的孝庄皇太后、慈安和慈禧，他们呢都是死在自己丈夫的后面，所以死了以后呢就不能跟先帝合葬，而是自己单独修建皇后陵。所以我们从这个跟康熙合葬的五位后妃的身上呢，我们可以感觉到啊，康熙皇帝呢他特别重视这个夫妻人伦，对自己的后妃呢是至情至意。康熙皇帝呢他既是一位伟大的君主，但是呢在儿女情长上，在对待自己的后妃上，他还真是表现出这种浪漫的还有种细腻的这种感情。那么现在用现在的话，我觉得用现在的标准来要求康熙的话呢，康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好男人。由于受到汉文化的影响，清朝从康熙的景陵开始实施真正意义上的土葬，并且改掉了在关外时沿袭的烧掉衣物和珍宝的习俗，而是把珍贵宝物葬入棺椁之中，所烧掉的东西大部分为纸钱、纸刻等假物。那么身为九五之尊的康熙皇帝，他的陪葬物品到底会是怎样的奇珍异宝呢？那么景陵地宫的陪葬品呢，大体上呢可以分为六类。这六类呢有穿戴，有函口，有塞棺，有经被覆盖，有金井随葬，还有册宝。我给大家呢一来解释一下。先说一下穿戴，就是皇帝和皇后在他们死后呢，要在小殓的时候一层一层的穿戴整齐，就相当于我们现在说的这个穿寿衣。那么皇帝的穿戴呢，一般他在最外边这一层呢要穿朝服，佩戴朝珠，一般是以冬装为主的。皇后跟皇帝差不多，只不过皇后呢会佩戴各种精美的饰物，她的头上呢要戴一种就是金蕾丝点翠镶有各种珍珠和宝石的垫子，就相当于我们说的这个凤冠。这些穿戴呢说起来很简单，实际上每一件物品都做工非常的精细，而且呢都镶有各种不同名目的珍珠、宝石、玉石件等等，所以说呢是让人看上去非常的眼花缭乱，尽显皇家的气派。这是穿戴。第二呢是函口。什么叫函口呢？函口啊又叫口头石，就是人死了以后呢含在嘴里的东西。这种习俗自古就有，那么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它有两点作用。一个是呢是压舌头，防口舌之灾。我们俗话说这个病从口入，祸从口出，所以说为了避免死后的灾难，所以呢嘴里要含一些东西，这是第一个作用。那么第二个作用呢，就是口中有物可以防饥饿。从我国的这个春秋时候啊，就有一个明确的制度了。春秋的时候规定，天子死后口中含珠，诸侯含玉，大夫含璧，士含贝，
这个等级很严格。那么到了清朝，宫中的这个主位的这个函口呢，也有明显的等级区分。皇帝死后他函什么呢？虽然档案里边没有明确的记载，但是我们在这个清理乾隆皇帝御陵地宫的时候呢，发现了一枚被雕成蝉状的玉片，确认为是乾隆皇帝的函口。皇后的函口呢是珠泪，我在以前介绍过慈禧，慈禧太后死的时候呢，嘴里就含有一颗大的夜明珠。那么一般皇后呢，她这个函口呢是东珠，东珠呢也叫正珠，这种珍珠啊产于我国的这个黑龙江和乌苏里江这一带，在清朝特别珍贵，民间是不允许使用的。这是函口。什么叫塞棺呢？就是在皇帝皇后死后，在他们的棺椁之中，除了放有他们的尸体还有他们的随身穿戴以外啊，还要把棺椁的周围，尸体的周围塞满各种奇珍异宝，以填补棺椁的缝隙，这部分随葬品就叫做塞棺。那么塞棺这一部分的随葬品，它的那个来源呢分为三种。第一种呢，就是皇帝皇后生前的日常用品，还有特别心爱的东西。这部分主要包括呢，这个一年四季的各种衣服，还有各种的珍玩。那么第二种呢，就是在这个大殓的时候，大殓就是盖棺，在盖棺之前，由宫中的其他的后妃，还有主要的宗室成员，他们要赠送给死去的皇帝皇后这么一部分随葬品，以示纪念。那么第三类呢，就是先人的遗念，就是清朝的这个长辈死后啊，他的日常的这些用品要赏赐给晚辈。那么晚辈作为纪念呢，也会在他们死后呢，把这些遗物呢给带入棺中。所以这个塞棺的这个随葬品的来源呢，就分这三类。这部分呢，应该是所有的随葬品里边呢，是种类是最多的。另外呢，就是给他讲一下什么这个覆盖的经被。清朝的皇帝和皇后死了以后呢，他都要盖上那个陀罗尼经被。那么陀罗尼经被呢，就是在丝织的棉被上啊，绣上各种咒语，还有各种佛像。那么帝后呢，她盖上这种陀罗尼经被啊，是对死者的安慰和这个尊敬。它的做工特别的繁复，是佛教这个密宗的圣品。这种被子民间是不允许使用的。这是盖的被子。另外呢，就是金井安放。什么叫金井呢？就是在这个地宫里面啊，在最里边那个墓室里面，康熙皇帝棺椁的正下方对着一个穴，这个穴呢，它的直径呢有40厘米，深大概是1.5米左右，这就叫做金眼集井。这个金眼集井呢，它所起的作用是很重要的，它决定着陵寝的这个基准点，也就是说，这个穴呢，它要决定陵寝的地宫还有地面建筑的相对位置。清朝的皇帝和皇后特别重视这个金眼集井，在他们活着的时候呢，都要把他们一些珍贵的心爱的宝贝放在这个井里边，叫熙攘，就是祈福求祥的意思。那么这部分的随葬品也是非常非常可观的。那么最后呢，这个种类呢就是册宝。什么叫册呢？册呀，就是册文，就是后人对死者他一生功德的追溯。宝呢，就是刻有谥号的玉玺。册宝呢，在清朝特别这个被看得特别重。在景陵地宫里的册宝呢，是用那个紫檀木做的，它放在哪儿呢？放在这个棺椁的外边，东西两侧呢都有石台，就上面有册宝箱，册宝箱里边呢放着册和宝。
就是以上这个这六类的这个陪葬品。那么景陵他所开创的这种陪葬的做法，在清代陵寝的制度史上呢，是具有划时代的意义的。一直到清朝末年，一直到清末，所有的皇帝和皇后他们死后的陪葬品呢，都遵循景陵的这种陪葬的做法。那么随着康熙大帝葬入景陵地宫，景陵地宫的四道石门呢被一一关闭，康熙时代结束了。在以后的岁月里，景陵又发生了哪些令人瞩目的故事呢？还有景陵这些珍贵的陪葬品是，请看下集《康熙陵寝谜案》，谢谢大家。景陵是康熙的陵寝，作为一代盛世君王，康熙的陵寝在清朝历代帝王的陵寝中更具神秘色彩。景陵曾两次遭遇火灾，到底是天灾还是人祸，至今仍迷雾重重。景陵究竟被盗过几次？盗墓者是何许人也？景陵中又埋藏着哪些珍宝？请东陵文物管理处副主任赵英健为您揭开康熙陵寝劫难之谜。